那么亚当能在几个小时内掌握怎么飞行吗？在理查德的教学后，尝试即将开始。为了避免亚当试飞时老命不保，亚当会先穿好保护套，并且把自己系在绳子上，这样就算飞行失败，也不会有摔死的风险。第一次试飞使用的是50%的动力，可以看出亚当非常兴奋，虽然体验结果并没有很理想。第2次、第3次、第6次试飞，每一次试飞都增加了10%的动力，亚当明显没有那么兴奋，因为试飞真的很累。那么试飞先告一段落，我们去看看完整的钢铁侠出生了吗？为了能尽快穿上钢铁侠衣服，亚当和小伙伴们都在不停地忙碌着。首先要把零件分类，以便后面的组装。但是组装也是个大难题，因为钛是非常轻盈又无比坚硬的材料，普通的打孔方式是没办法的，只能请出专业的工业打孔器了。果然专业的就是不一样。那么打完孔就到了固定组装了。在亚当和小伙伴们连夜固定组装还有上色的努力下，现实版钢铁侠就此亮相。不得不说真的很帅，但丁差点就冲上去抢来穿了。那接下来就是测试钢铁侠的各个技能了。